恁着感谢耶和华，求求伊的名，伫万百姓中间报扬伊的所做，着往伊吟诗，往伊唱歌学乐，谈论伊一切奇妙的所行。圣诗480首，我心大欢喜，注定身边，会众请起立吟诗。请咱永远徛下，咱做伙来攻读新的诫命，请。你着尽心、尽性、尽意听主你的上帝。这个诫是大个，也是头一个。第一个掠三亲像是讲，你着听厝边亲像家己。这两条诫是全律法甲先知的总源头。我实行诫命互恁，就是恁着三听。亲像我捌听你，恁若安尼三听，恁若三听，正人要对安尼知，恁是我的百姓。请坐。高塔启应文13篇，启应文13篇伫信息的后壁面。我来刻，恁来应。上帝啊，照你的慈爱怜悯我。将我的罪恶一尽洗除。因为我家己知我的过失。我所犯着的，就是得罪你若定。得到你讲话时，显明做义。我是伫罪恶中生的。你所爱的，是心内诚实。求你用乌青草洗我。求你洗我。求你，予我得到听见欢喜快乐的声。求你仰你的面，无看我的罪。
上帝啊，求你教我创造清气的心。我就将你的道路指示有结识的人。上帝啊，你是救我的上帝。主啊，求你开我的喙唇，因为你无爱祭物，若爱我就要献。上帝所爱的祭，就是忧伤的神。做伙来祈祷。亲爱的爸爸上帝，阮感谢你做阮的天父，做阮的牧者。感谢你即礼拜对阮的看顾。主你的疼叹是何等伟大，就恁独生爱囝赏赐互阮，互阮得到永远的活命。感谢你透过萨姆尼对阮讲话，虽然有时阮有做无对的代志，无照你的旨意行。恁拢无离开阮，总是温柔，等阮转来你身边。主啊，阮知影咱会因为惊吓、怀疑，就因家己也是人的方法去做。袂记主，你是唯一的倚靠。主啊，阮要跟对你的脚步，遵从主的旨意去行。感谢你的疼叹甲吞忍，因为你疼阮，甘愿受苦、牺牲来赦免阮。互阮有一个全新的开始。主啊，阮嘛要纪念你对阮的应允，就亲像圣经所讲，耶和华为着家己的大名，的确无去杀伊的百姓，因为耶和华欢喜引领做伊的百姓。感谢你永远疼阮、保守阮，有你的同在，阮拢无惊。主啊，求你赐阮勇气甲气力，无搁去追求遐个空虚无价值的物件，也无因为外在环境摇动。阮愿意用行动来回应你的疼，每一日拢行伫你欢喜的路。求你保守阮每一个人，互相帮赞，一世人敬畏你，专心侍奉你。阮安尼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阿门。学老，咱请圣歌队，因要唱的诗歌是用学老的心。
用无老的心，愿到伫上帝面前，看到伊所做，愿着无老恭敬。圣经，今仔日上帝的话记伫撒母耳记上卷12章20节到25节。我来读。撒母耳甲百姓讲：无得惊，你虽然行即个歹，总是毋通偏离无对耶和华，多多着尽心服侍耶和华，毋通偏离。因为偏离就是趁虚假的面，无利益，也无拯救的。因为因是虚假。耶和华为着家己的大名，的确无去杀伊的百姓，因为耶和华欢喜引领做伊的百姓。论到我，替恁祈祷，决断无听煞，直到得罪耶和华。我要用好过正直的路指示恁。多多恁着敬畏耶和华，心心是伊服侍伊，因为恁着孝念伊，为恁所行的事怎样会大？恁若犹原做歹，恁甲恁的王要做一个袂无。上帝话读到遮，正道咱请姊妹牧师伊的题目是对即说开始。各位兄弟，大家平安。咱同心来祈祷，特别上帝，阮要出大声，伫即所在唱欢喜的歌。主，阮要敬拜你，阮要学罗你，因为主你是万王的王。主，阮所敬拜、所仰望的，毋是世界的一切，毋是啥物政党，也毋是啥物君王。阮所要敬拜、所要仰望的，独独是主你万军的耶和华。恳求主你今仔日继续帮助阮。互阮当对今仔日的经文来思考、来警醒，提醒阮家己，阮每一工所要仰望、所要敬拜的是一谁？愿咱的祈祷、感谢，拢是靠主耶稣的名。阿门。前几礼拜有两位消防队员伫新店广新桥的下面，因为救人的关系来牺牲的即个事件，互大家感觉真愕眼。也真毋甘。有一寡新闻是讲，因为平常时消防队员的训练不足，的其中一个原因，伫迄个报道内面是讲经费无够，因所需要的设备就无法度照起工来解雇换新。经费若无够，就会减少专业训练的时间甲品质。经费无够，阁会造成人力短缺，互当值的消防队员疲于奔命，等等的，这一切拢会造成亲像即款的悲剧来发生。逐年拢有消防队员因为救人来牺牲的事件。每一个消防队员的牺牲，拢是用家己的性命在讲话，用家己的牺牲来阻止后一摆的悲剧来发生，用家己的性命开拓一个新的开始。因的牺牲绝对毋是空空，因的牺牲毋若是对所有的人的提醒，搁较是对规个消防体系的震撼教育。问题在伫咱家己本身，敢有看到家己的责任？逐摆伫风台要来进前，迄就是风台过了。拢有一寡境界毋袂当去的所在，总是遐个所在就是有人爱去。消防体系遐个主管、遐个编列预算、安排教育训练的人，因敢有看到因家己的责任甲使命？其实咱拢知影问题所在，总是咱往往就是换了位置，就换了脑袋。这个位置不一定是我们在工作所谓的什么样的阶级的那个位置。譬如讲，有时啊，咱朋友在烧酒，可能烧酒毋知要去倒位佚佗，还是安怎？就算讲感觉哎，安尼毋好，总是啊，有时啊，咱可能也会碍于情面，勉为其难答应。
亲像即摆新店广新桥的即个事件，若是因一群朋友伫烧酒的过程，有人徛出来，有人徛出来真严肃来禁止即项代志，可能即个悲剧有可能就袂发生。亲像即阵有侪毕业，就是拄毕业，对学校进入社会、投入社会工作的青年，有时啊，因开始伫咧工作顶面拍拼的时阵，有时咱会想要出头天，有可能有一寡人就会为着符合某一寡主管的口味的胃口，迄真是莫互同事感觉家己真歹剃头，伫无应该让步的所在来让步。我们知道社会新鲜人，其实一张白纸是最好做教育训练的，因为你跟他说什么，你甲伊讲啥，伊就听，伊就会照起工安尼去做。总是若是有人为着有的要讨好一些主管，迄表示互家己感觉莫遐尼啊不合群，所以就会让步。又或者是伊要将代志赶紧处理掉，就头一步无照起工来行，等等，遮个拢是会造成意外的原因。今仔日这段经文是先知撒母耳对以色列百姓的提醒。先知撒母耳一生忠心服侍，清洁正直，从来袂因为家己互上帝看重，伊就骄傲。伊看重上帝意思，较赢人的意思。总是伫伊一生服侍的线尾站，却要面对以色列这个信仰团体一个真大的改变，就是以色列百姓因对上帝的律例，因对上帝的主权甲安排，感觉真野心。因无爱上帝，阁甲因治理。以色列信仰团体实在是一个真毋捌代志的属灵的大巨婴。逐摆吼，即个信仰团体逐摆若有得到一寡好处，就袂记起家己的身份甲使命。这是因对上帝过去所使用的方式，无论是差派摩西、约书亚，还是士师等等，因有目睭看，却看袂到上帝的作为；因有耳耳听，也听袂到上帝的声音。因对上帝所安排的一切失去耐心。因想要安怎？因想要亲像所有的国家安尼，有一位真好看头的君王，证明家己的民族、家己的国家是不辱强盛。因想要有一支经过训练、通甲人压落底的军队，是列邦各国袂当轻看的对手。因就甲撒母耳安尼要求讲，就甲因设立一位君王，互因通成做一个会当互人兴选的国家。意思是，因所要仰望的是迄个君王，毋是上帝。最后，上帝有答应因的要求，上帝就设立扫罗，成做以色列第一个君王。但是，只要是人，就有人的软弱，伊会有家己的欢喜，伊会有家己的情绪，伊有一寡稳重伫伊内心，无爱互人知影的骄傲，迄就是自卑。特别是对一个无解信靠上帝，只想要展现家己的人来讲，即种人无法度独倚靠上帝的呼召，就勇敢徛在。即种人所倚靠的是搁较侪的业绩，搁较侪的成就。因所倚靠的就是遮来证明家己的价值，毋是倚靠上帝的呼召。扫罗就是即种的存在。圣经描写扫罗健康、勇壮、权大，搁缘投。哇！即种人一徛出来，应该就是会吸引众人的目光。伫圣经内底也讲，伫以色列中间无一个人通甲伊相比。毋过真可惜，伊对家己的信心，毋是建立伫上帝的拣选，是建立伫人的眼光。所以当上帝差派撒母耳去甲扫罗抹油，互伊成做以色列的君王，
佮将新的心、新的神赏赐互伊了后，扫罗做啥物代志？扫罗伊却选择，伊受拣选做以色列君王这项代志，甲伊稳重起来。伫扫罗接受抹油了后，伊无认真来备办家己，装备家己，成做一个君王。伊所选择的就是密起来，点点无要出声。是安怎伊会安尼来做选择的？有可能伊感觉家己无够业、无资格，伊无法度稳重伊内面的自卑，就是咱所讲的大苦好看头那尔。有可能伊还毋知影要安怎稳重伊内心遐个想要互人看见的遐个骄傲，也就是咱所讲的妖鬼安怎加势力。又迄个是伊本身无啥物梦想，伊就无想要甲家己的生活变甲遮尔啊复杂。伫旧约时代，一个君王，伊所表现出来的，往往会当代表伊的国家是甚物款的国家。毋知大家敢会感觉真犹豫，讲上帝是安怎要拣选扫罗即个人，成做以色列第一个君王？昨牧师要困之前，慈爱就上来，他很喜欢找牧师撒娇哈，所以呢，睡觉前他跑来要抱抱啊，哈，讨抱讨拍这样子。一边讨抱讨拍的过程中间，伊就问讲，妈妈，为什么上帝拣选扫罗成做以色列第一个君王，伊遮尔啊差，吼？我就讲，明仔载你就知影，妈妈拄好会讲到这项代志。其实哦，上帝果然是监察人内心的上帝。扫罗这个人有影，大箍好看头那尔，伊官大缘投，阁勇壮，总是伊的内面的破破啊，无啥物物件。扫罗这个人也是妖鬼加世字，咱若有继续照起工来读。咱的新眼讲的读经正道，就知影扫罗这个人其实伊内心有真大的骄傲。扫罗这个人也可能是真爱靠边的，拢莫出力，就是讲咱有时啊，咱有时啊吼，较无爱接受上帝的呼召的时阵，有时会感觉讲，哎哟，爱遮尔麻烦，我若接受这个职务吼。我着爱安怎搁安怎，哦，莫遐尼麻烦，我着吼做一个平信徒就好，吼，我不要让自己的生活搞得这么复杂，因为伫服侍过程的中间，搁要顾这，搁要顾迄，真麻烦。其实咱就感觉讲，扫罗这个人甲以色列这个信仰团体，扫罗甲以色列这个信仰团体，两个是拄啊好那尔。这双边亲像是一面镜在对照，上帝爱因对镜在照，通互因看清楚因家己的问题到底是出伫倒位。上帝毋是爱因感觉见笑，是爱因有机会通做调整。所以上帝就借着先知撒母耳对因讲，今仔日的经文第20节到22节。咱会当做伙来看旧报后壁面。第20节，上帝借着先知撒母耳对因讲：无得惊，恁虽然行即个歹，总是毋通偏离无底耶和华，独独着真心服侍耶和华，毋通偏离，因为偏离就是趁虚假的物，无利益也无拯救的，因为因是虚假。耶和华为着家己的大名，的确无气杀伊的百姓。因为耶和华欢喜用恁做伊的百姓。撒母耳对百姓讲无得惊，总是即阵百姓即马是咧惊啥？人会做神哦，有时在伫要用一寡代志来证明家己真牛，
无想要承认家己比别人较输，无爱承认家己需要帮赞，也无想要承认家己实在是需要上帝。所以我们常常都在硬撑啊。很多时候我们都在硬撑。有时因为民主的问题，有一寡代志莫讲啦。总是咱拢知影，祈祷真重要，互相代祷真重要。总是咱有时为着家己的民主的问题，莫讲。我家己祈祷，我家己求就好。迄就是我家己我自己在硬撑这样子。回想咱一路对做学生，咱在做学生的时阵，一定有一寡课业是咱较擅长的，有一寡课业咱较不擅长。可能对于理组的学生来讲，那一些物理、化学、数学是他们擅长的领域，但是对于对于那个历史、地理那些文科的，他们就可能觉得很头大。出社会，在这场努力打拼的过程，我们也在自己擅长跟不擅长的领域当中挣扎。譬如讲，有的人对家己的专业很擅长，但是对伫遐一寡人际关系顶面的问题，感觉足复杂的，足乱的，足无爱去创遐的物件。所以有时咱会对家己感觉真失望，又搁感觉家己无应该只有安尼那尔。有时咱要用家己的双手拍拼开拓，属于家己的未来。总是有时又感觉家己实在是已经撑不下去了，无法度搁经落去啊。对家己的未来充满期待，又搁无法度挂保证的这种的情形，有时互咱感觉真忧愁，搁真糟心。这款的糟心，伫扫罗的心中，伫以色列百姓的心中，互上帝看透透。以色列百姓并毋是毋认捌上帝的能力，不过是要亲像别个国家同款，爱有一个君王。总是却因为因这款的想象，就将因原本所要仰望、所要敬拜的上帝放一边。现在伊对家己所要求上帝设立君王的这项代志，因雄感觉真着惊。因着惊什么？上帝敢会因为安尼就甲因处罚？搁有这个扫罗，敢有够力？伊敢会当替因将上帝的大生气来刷走？头就已经洗落去啊，要安怎？我就已经求啊，上帝也应允啊，要安怎？所以撒母耳就讲：恁虽然行这个歹，总是毋通偏离无底耶和华，独着真心服侍耶和华。意思是讲，恁虽然有亚先上帝的治理甲安排，上帝也确实照恁所求所想，为恁设立一位好看头的君王。恁虽然有行这号歹，总是只要恁对这碟开始专心跟底上帝，莫搁去想遐的有诶无诶。只要恁对这碟开始，将恁的眼光对人的心上刷为上帝。只要恁对这碟开始，真心真力，甲恁的君王扫罗做伙专心跟底耶和华。注意听哦，对这碟开始，恁着真心真意，甲恁的王扫罗做伙专心跟底恁的上帝，上帝就绝对袂去杀恁，永远并且永远会疼恁到落尾。兄弟姊妹，上帝会用伊永远的疼来疼咱，伫伊的疼无有惊吓，所以咱毋免自卑，也毋免感觉家己比人较输，咱毋免靠家己一直在硬劲伫遐，着知上帝是咱的气力，是咱随时的帮赞。伊照伊所创造的，照咱原本的形象，接纳咱，疼惜咱，欢喜咱做伊的囝子。
另外一方面，咱也毋免听讲要展现家己有偌敖、偌有成就，亲像咱所领受的，毋是对上帝来的。咱也一直咧展现家己有偌敖拄偌敖，这个敖是对倒位来的？有时咱会骄傲，会感觉讲，这拢是我会努力打拼所得到的，毋是对上帝来的。这是咱爱细致的所在。咱若是因为人的称赞，若是因为人的懊恼，为着遐个名声来偏离上帝恩惠，若是安尼，咱所有的恩典、恩赐、成就甲才能，一定拢会归伫空空。一个广新桥的事件，咱看到侪人的自私；一个以色列要求设立君王的事件，也看到一个信仰团体失落信仰的危机。先知撒母耳有讲第23节到25节，咱做伙来看旧报，咱做伙来读23节到25节，23节到25节，咱做伙来读。来请论到我替恁祈祷，决断无停线，直到得罪耶和华。我要用好搁正直的路指示恁，督导恁着敬畏耶和华，诚心实意服侍伊，因为恁着孝念伊，为恁所行的事怎样的大。恁若犹原做歹，恁甲恁的王要做一个灭亡。先知撒母耳伫遮有讲，恁若犹原做歹，恁甲恁的王要做一个灭亡。兄弟姊妹，咱心中的王是之罪啊！咱若继续做歹，咱的眼光若一直拢停伫遐个王的心上，咱就一定会甲咱心中所意爱、所看重的迄个王做一个灭亡。咱心中的王是之罪，咱减有尊重咱的囡仔，较赢上帝。囡仔无参加聚会袂要紧啦，食好饱，穿好烧，读册，头轻松快乐，读册头好，安尼就好。有来教会参与团契聚会，有来无来袂要紧啦，因欢喜就好。咱较有尊重咱的另外一半，较赢尊重上帝。有时咱是毋是为着另外一半的欢喜？明明知影上帝无意爱即项事，咱也毋敢应声，因欢喜就好。上帝心意袂要紧。牧师的意思毋是爱恁有啥物意见无共款，就冤家牛者，毋是安尼。是伫意见无共款的时阵，若是你感觉上帝心意是应该是安尼，毋是安尼的时阵。毋是爱恁冤家，是爱搁较侪的祈祷，搁较侪的沟通，努力为即个方向，选为上帝所欢喜的方向。咱敢有特别注意家己的规划甲安排，较赢上帝的业力。亲像有昨咱拢知影有大罢免的投票。有时咱可能咱会想象，咱的期待是安尼，毋是安尼。总是当结果出来的时阵，无说知影有诶基督徒，特别是基督徒，咱着讲咱家己啦，咱莫讲毋是基督徒遐个。因着感觉已经世界末日了，因感觉无上帝啊！上帝，你太会互即款代志来发生咧？我已经无望啊，台湾无希望啊！咱所仰望的，咱所倚靠的，到底是某一个政党，还是咱的上帝？咱心中的王到底是一罪？上帝心意，上帝欢喜，伫囡仔，伫另外一半，伫自我的骄傲自尊的面前，减会变甲袂要袂紧。咱心中的王是一罪，咱所追求的是互人兴炫的表现，
还是内在信仰的坚定，这就是扫罗所无的。扫罗伊所追求的，伊所倚靠，就是伊外口会当展现啥物，互人看。伊爱有成就展现互人看，却毋知伊内心甲上帝的关系、甲上帝的结连是较要紧的所在。咱所倚靠的是咱家己的能力，还是上帝的帮助？咱所看重的是咱家己所看做是好，还是上帝看做是妥当？如果现在咱心中所看重的，毋是上帝，是另外一个王；如果咱所追求的，毋是上帝欢喜，是另外一个王的欢喜；如果咱伫遮静静忽略上帝的心意，拢袂要紧，拢袂要紧。对即点开始，只要咱对即点开始，咱阁会当有调整，会当改变，咱会当学习，只要咱有智慧，拢会付。以色列的第一个君王扫罗真可惜，因并无掠着上帝互伊改变的机会。咱伫即几工的读经正道，咱在读撒母耳记上悬的时阵，咱看到扫罗伊所倚靠的，就是伊所倚靠就是伊成做王的迄个骄傲甲自尊，直到伊甲伊的王位做一个灭亡。伫上帝立里，咱拢有顶头生的机会。逐摆咱伫礼拜、伫团契、伫上帝的话语，拢得到提醒。每一摆的提醒甲感动，拢是咱改旧换新的机会。这个机会是稳定，是灵敏，咱着爱把握。伫信仰团体，咱每一个人着爱有撒母耳的心志。除了咱爱掠着咱家己的心，咱也着爱有撒母耳的心志。啥物款的心志呢？着留心家己伫生活顶面，咱的王到底是一谁？毋但安尼，也着爱伫团契生活中间，咱彼此提醒，互相劝勉，彼此来带导。亲像广新桥的事件，拄则牧师有讲，那有人甲伊禁止，如果有人拉一把，这个悲剧就可能不会发生。咱所行所做，绝对毋是为着符合什物人的欢喜，独独爱得到上帝的欢喜。伫细项代志中心，伫大项代志就的确为中心。广新桥事件遐个佚佗的人，因无有尽到家己的本分。警消体系因伫咧专业训练、装备资源的顶面，因也做甲无够开。以色列百姓无尽到因上帝囝儿的身份。扫罗伫伊家己的呼召甲使命，无好好建立家己甲上帝关系，伊也无真谨慎省察上帝的心意。咱着伫每一项事件来提醒家己，每一项伫日常生活中间所发生的事件，咱爱去看，咱爱去听，咱爱用心去感受。主要是咱着爱好好读经祈祷，互咱所看的、所听的、所感受的，拢袂偏离真理。毋通偏离家己诚做上帝囝儿的即个本分，毋通偏离家己的呼召甲使命。咱呼召诚做基督徒，就有咱的身份甲使命。咱无一定拢是牧师，无一定拢是长老，无一定拢是执事、团契会长同工，总是咱拢是基督徒，拢是耶稣基督的门徒。所以，若是有碰到互咱感觉真戆影、恶担当的事，咱伫迄当阵所做选择甲决定，若是咱有照起工，逐工安尼读经祈祷，无偏离真理，咱碰到大代志、大戆影的时阵，咱所做的选择也一定袂偏离上帝的法则。只要咱的心
无偏离上帝，咱就会当好胆到伫上帝宝座前，伊来求讨。上帝的确会带咱行过死荫的山谷，进入通安息的水边。咱同心来祈祷。特别上帝，阮感谢你，阮感谢你的怜悯，你怜悯阮的软弱。有时，阮会因为阮家己的私欲，就做出错误的决定来得罪你，越头无要看你，独独意爱仰望阮心中的迄个王。主，阮感谢你怜悯阮，用无限的慈悲疼惜阮，互阮伫主耶稣牺牲的疼的顶面，互阮通将阮的罪过摆列伫你的面前。阮的罪就得到赦免，得到清气，互阮有继续亲近你、专心跟缀你的机会。主，阮恳求主你圣神保守帮助阮，互阮抓牢每一摆对你来的提醒，将阮硬心变做肉心，成做你所欢喜的囝子。愿安尼祈祷、感谢、恳求，拢是靠主耶稣的名。阿门。回应诗信息278首，上帝原本是我牧者，会众请起立诗。请坐，奉献，咱请何西同工。
请起立。请坐。公道，即马是公道的时间，咱做伙来看周报公道的事项。头一项，愿阮时常伫主的灵敏甲恩典中警醒祈祷，愿圣灵扶持帮助阮，会当尊主为大，胜过一切。为着基体陈王兰、李碧莲、刘淑珍、沈淑慧、陈丽水、黄世琪、陈怡君、杨志坚、林以诺、陈德明、赖清光、陈秀荣、李雅娜、林朝泰、林义鼎、邱千惠、李念之、许邀、秦贤次，为着遮的兄弟姊妹来祈祷。第三项，为着丹纳斯台风所重创的地区甲产业，求助灵敏帮咱重建顺利，救灾物资会当及时到位。第四项，为着大罢免浪潮，求助守护台湾的民主会当越发成熟，愿阮所仰望的主耶稣赐下平安。咱为着遮来祈祷。主啊，求你继续看顾咱的国家、咱的教会、咱的家庭，拢伫你的手中。主啊，我嘛恳求你看顾教会所有身躯有病痛的兄弟姊妹，求你治咱，嘛赐平安，互咱大家，安慰咱的心灵甲身体。圣经讲，主你是咱的避难所，是咱的力量，是随时帮助咱的上帝。愿你保守每一位兄弟。得到你的恩典甲医治，只是我嘛要用你教示咱的主祷文来祈祷讲：愿伫天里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你成，伫地里亲像伫天里。阮的人生今日互阮，赦免阮辜负，亲像阮也赦免辜负阮的人，无得带阮伫离弃，着救我脱离迄个歹的。因为国、原因、因根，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门。报告，咱做伙来看周报。教会消息，第一项，本主日要举行升级礼，
感谢亚索波秀黄沐晨，沐晨是我们文心哥跟佩婷姐的长女，在主的稳定中成长，愿主继续赐予信心智慧，走上帝所喜悦的道路。好，我们下来了吗？好，我们接下来那个主日学有升级礼。好 ，OK， 好，我们等他们一下。好，第二项，后主日8月3号为父亲节感恩礼拜，礼拜中有银发族主日学青少器献诗，教会备有精选的小礼物给每一位父亲，请各位兄姐邀请父亲下主日一起来礼拜。第三项，8月10号将举行本年度第4次的信礼典，请要受洗跟信礼圣礼会籍的兄姐，无需报名，以利准备相关事宜，请所有主来集体预备自己，心存敬畏甲感恩，甲主同行会同做事。继续报告。好，好，来了吗？好，那李轩吗？10号麦。10号麦开一下。10号，谢谢。嘿嘿，好，大家平安。哎，今天很开心，是我们主日学有一位小朋友要从我们小6升上国中国1。大家也知道这个阶段是很辛苦的，因为我们是从一个本来原本没有这种自己想法的人，到一个要他自己独立，要有自己的想法，升到了我们的国中，他也会进入他可能人生的叛逆期呀，或会经历人生中很多各种事情。所以这时候，让我们掌声欢迎我们今天要升上去的黄沐晨。Let's go, let's go. OK， 沐晨呢，他在我们主日学里面，老师呢就是有4字诀要送给他，好不好？老师看一下小抄。我们来，老师全部人集思广益，就集中在这几个字里面，形容沐晨是一个怎么样的小朋友？多才多艺，万中选一，稳定独立，绝世美女，拍手。OK， 沐晨其实我们从小看他到一直从小时候一直到现在高级班，到最后要升上国中，其实他在这整个阶段里面，他表现都非常的好。女生真的很稳定，你知道吗？老师的心头好。他真的是不管是在我们分班的时候讲故事跟唱歌，还有他为什么刚刚一开始的时候会说他多才多艺呢？因为沐晨他跟妹妹一样，他们2个跳舞都很厉害，唱歌都很大声，歌声好听，舞蹈又强，又会弹钢琴。这时候是不是应该再给沐晨一个掌声啊？真的是很优秀。好。最后呢，我们高级班的老师要代表主日学送他一项我们主日学要送沐晨的礼物，欢迎我们高级班的老师。伊丽姐，好，那我们一起拍张照。那最后，我们一起用掌声欢送沐晨升上少气。好，那我们现在就把时间交给建成少气。Hello， 大家好，我是少气的会长，然后我叫做张佑嘉，然后我们少气平常呢早上会来
教会，然后大家一起聚会唱歌，然后分享大家生活中的事情。然后像我们最近有那个夏令营，我们夏令营要去宜兰的民宿玩，大家是不是听起来很想来呢？大家想不想来？但是呢，其实牧尘今天要来进少系也是没有那么简单的，我们还是有几项考验有给他准备。来，那现在要考验你对圣经的了解程度。这3个签，来吧，选择一个吧。请帮我打开。1号跟4号的手麦也开一下。大声念出你抽到什么？主导文。好，那现在请你背主导文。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门。他还没受钢琴小王子的认可。听说你会弹钢琴吗？对，他会弹钢琴。那是应该要露一手给大家看呢。进到我们少系，大家拍手。能干嘛？哦！请问阁下的尊姓大名？张介。
钢琴小王子的称号怎么好像被抢走了？哦。那你觉得季云合不合格进入少系呢？合格。好，那我们就宣布季云跟沐晨一起进入少系，大家拍手掌声。结束了吗？好，来拍张照，拍张照，拍张照。舞蹈，舞蹈。定性，子瑜。咱感谢朱理欧甲青少年，好，咱即马继续来看团课消息。第一项，今日上午9点45分，轻社团课有聚会，因为课程是。请听就是爱，讲员是杨秀瑶老师。第二项8月9号下晡3点，妇女团课聚会，内容是心灵课程，讲员是蔡如峰关怀师。具体消息，秦贤是弟兄的长子秦之谦，于7月23号蒙主恩召安息主怀，享年53岁。求主安慰贤次兄的心。并为着之前的遗嘱以及丧葬事宜平安顺利祈祷。因为告别式要伫8月15号8月15号早上9点在二滨举行，要参加的请在柜台登记。告解的消息，大场亭教会要伫8月10号下晡2点半举行社教150周年暨传道师张新慈封墓。就灵教育牧师的受职感恩礼拜，奉献明细，请咱家己来看。上营信息207首，因根归信父上帝，会众请起立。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疼痛、信心的扶持甲帮赞，甲恁众人三甲地地，对即时直到永世代无亲。阿门。请坐。
会斗、避讳、